各位家长，大家好。40天为青少年立界限，今天是36课，金钱。青少年比较容易冲动，青少年也比较活在现在，所以青少年可能在花钱方面呢，可能会花费太多，入不敷出。然后呢，他们可能会向家人、向别人借钱。如果你家的青少年有金钱花费过多或者不合理的问题，那我们作为父母应该怎么样处理呢？父母常常是青少年时期的孩子经济的来源，而青少年父母对经济的一个不明朗的态度，或者没有在家里立好界限，或者没有教导孩子关于金钱的一般的常识和概念，导致孩子在使用金钱方面会有很多的问题。那如果这个问题追究起来，父母也有责任。如果父母对于孩子对金钱的要求总是满足他，没有任何条件的就满足他，有可能让孩子把父母看成是取款机，这当然是错误的态度。我们可以为孩子在银行开一个户头，教导他银行卡、信用卡的真相，也教导他天上没有掉下馅饼。那我们怎么样帮助孩子建立正确的金钱概念呢？让孩子知道你要花现在手里面的钱，而不是花未来将会有的钱。你给孩子的零用钱，除了孩子要买一些他想要的东西之外，让孩子也学习为生活的开销来使用他的零用钱，比如说买化妆品，比如说买衣服，比如说买他生活学习方面的用具，让他能够为生活的开销来花钱，养成这样的一个概念是非常非常容易的。如果孩子向你借钱，你也要小心。如果每一次借钱你都毫无条件的给他，容易培养孩子对人生有一个借钱的态度来生活，那未来他到了社会上，这种抱着借钱的态度来生活是不太好的。另外呢，需要在孩子在家庭的生活里面培养他慷慨的态度。怎么办呢？就是让孩子的零用钱里面要拨出一部分来作为奉献还有施舍的金钱。经过地铁的时候呢，看到有些乞丐，可以教导孩子怎么样施舍给乞丐。我常常会拿出我自己的钱交在孩子的手中，让孩子经孩子的手给乞丐，试图慢慢的培养他我们要施舍。慢慢的我也会培养孩子，让他从自己的钱里面拿出钱给乞丐，这样慢慢的就会培养孩子有一个慷慨的态度，让他成为一个慷慨大方的人。金钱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金钱会影响人的内心，因为就好像耶稣所说的，你的财宝在哪里，你的心也在哪里。所以当我们怎么样善用我们的钱，我们就容易了解一个人的心。善用我们的钱会帮助我们管理我们的心，所以金钱这一个课是必修课，是非常重要的。我希望父母在这一方面都会有智慧，能够教养好我们的孩子。好，这一课就上到这，希望您能够有所收获。我们下一节课再会，拜拜。